古早味鳗鱼米糕失传竟是这原因。去年底，一场失传台菜复刻宴在美食圈引起了极大的回响，多道失传的台菜手工菜在宾客的惊呼声中重现。师承山重板的大师李隆庆、福华饭店蓬莱村主厨王永宗正式促成这场飨宴的厨师之一。因为回响热烈，这个复刻宴现在成为蓬莱村的预约料理。其中这道古早味鳗鱼米糕做法繁复，且鳗鱼成本日增，因此几近失传。鳗鱼现在 一公斤大概到1000块至1200块，它麻塞拿里沙沙米筋一片都在7块，现在都一片都在7-10块啊。制作古早味鳗鱼米糕约可分成四大步骤。选用原糯米比煎糯米好，吹蒸后的口感较软 Q， 浸泡4到5小时，倒入铺好蒸布且底部有缝的木桶中，米粒不需压实，稍微滴干水分，将蒸桶移到水已经大滚的蒸笼上，密封住其他蒸汽出口，等蒸汽从糯米间窜出，在原糯米间挖5到6个洞，帮助热气上升，这时才盖上锅盖蒸25分钟。接着要处理炒料，起油锅加热至180度，下泡发香菇，炸到恰恰起锅，接续来炸夹心肉和五花肉，炸到肉变白且熟，捞起，油温稍降至140至150度下虾米，炸至金黄色起锅，混合炸好的虾米、猪肉和香菇丝，稍微拌匀后，加入约莫腌过食材8分满的水，入酱油增色拌匀，以盐、糖、胡椒调味，煮到炒料入味，捞起炒料，酱汁续加入剩余的酱油、盐、糖、胡椒粉，加重味道，和糯米饭拌起来，咸度才刚好。炒料中的细椒米以猪油炸香，续下约猪油一半量的麻油添香，炸好的姜米连油混合红葱酥，蒸好的糯米饭分次加入酱汁至喜好的咸度，趁热拌开，拌均匀后续加入干炒料混拌，分装填入扣碗，再入蒸笼蒸15分钟。最后来处理鳗鱼，烧好的鳗鱼在肉面切菱格纹，断细刺，千万不要切断。以传统味的腌料，如蒜头、五香粉、肉桂粉、白胡椒粉等腌料，腌制4小时。两面均匀沾裹上干粉后，肉面续沾全蛋汁，沾上生的白芝麻，以160度的炸油继续慢炸，炸至鳗鱼面积浮出油面80%，即可捞起切块。和扣出的糯米饭排盘，复古的鳗鱼米糕朴实无华，带鳗鱼皮酥肉细，芝麻喷香，米饭 Q 软，咸美入味，真是让人想起过往的美好时代啊。动新闻台北报道。